谢谢你，我们同声一起开口赞美我们的主，主啊，我们同声一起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开我们的口，开始赞美，开始祷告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说谢谢你带领我们来到这里，带领我们来赞美你。主啊，让我们的口不是拿来说那些
不好的话，主啊，我们是要赞美你，时时刻刻赞美你。主啊，不管我们遇到什么样的问题、什么样的困难，主啊，你已经担当了我们所有的罪。主啊，你已经把这所有一切的美好都已经赐给我们。主啊，你是美好的上帝。主啊，你要赐给我们。主啊，你是可以依靠的上帝。主啊，我们时时刻刻依靠你，依靠你，我们什么都不缺。主啊，我们在你里面有喜乐，满有喜乐的在我们里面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要大声的开口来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要赞美你，因为我们的口是拿来赞美的。主啊，主啊，凡有气息的，主啊，凡有气息的，你已经赐下了生命给我们，你已经赐下了你的灵给我们，我们就是要开口来赞美你。主啊，我们的口，我们都是要赞美你，赞美你，因为你是至高无上的上帝。主啊，你是配得一切的赞美颂赞的上帝。主啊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我们这样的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有没有人有赞美上帝的举手？有没有赞美上帝？有俄罗上帝不？俄罗上帝不？有俄罗上帝不？有俄罗上帝举手。免怀疑，不要怀疑。拄啊有唱歌无？拄啊有唱歌无？拄啊有唱歌的举手。唱歌就是伫俄罗上帝，大家莫怀疑。唱歌就是俄罗上帝，咱大声唱出来。有唱歌就是有俄罗上帝，阿门。有阿妹无？阿妹，对，若是人讲你有俄罗上帝无？有，大声讲出来。咱有气来讲，有，我有俄罗上帝，因为我唱歌俄罗上帝，感谢主，互咱安尼气来，会使唱歌来俄罗伊，无关系诗班，无关系大家会众，咱来唱歌，就来俄罗咱的上帝，咱来唱这我要时刻俄罗耶和华，咱来副歌搁唱一遍。好，大声唱出来哦，因为咱伫俄罗上帝。我要时刻俄罗耶和华，俄罗伊的话，上上伫我的嘴，我的心要因为耶和华夸口，欠你人听见就免大欢喜。把这个荣耀归给我们的上帝，主啊，谢谢你。